我孤鸿明生在南阳，学在西阳，屈在东阳，是在北洋。但是我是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。诸位同学，我知道你们笑什么，笑我头上这根辫子。辫子有什么好笑的？不管你们愿不愿意听，只要你们承认自己是中国人，就要依附于这条辫子。 只不过我们不同的是，我的辫子是有形的，钉在头上；你们的辫子是无形的，藏在心里。千万不要以为我们割掉了毛发，穿上了西装，满嘴的英格兰式，洋人就会高看我们。恰恰相反，当一个中国人西化成一个洋人的时候，恰恰会引起他们的蔑视。